的午餐。比较不冷，你这样会有？不会啊，这不会冷。想喝很喝的就可以，我的弄的就好。加到。你知道我们推荐上次那个贵，上次还有90，现在140。是哦。哦，那好像都有感觉。有一点。让它自然没释放。突然变暗暗，突然变暗暗。我是记得的在医院常见的，这倒是。我记得是在医院常买的，然后跑到哪里？如果上午去的话，应该可以。上午。我1点跟他们约在台北，然后所以应该是11点或者是12点回家。那就早上来。不要追那么晚。在哪边？中国地方。但是中国信托还是。你觉得哪一间比较好？都可以啊。我去拿那个。中国信托那边好像在那边后面有一间哈，自己走。中国信托。你弄那个手机的过来先，有没有？
做金铺也可以。中国金本比较好。联邦比较常用，因为它可以刷。联邦。中国金铺也可以刷。我就把它存在那个 Apple Pay 那边。没有，它原本是在大，然后但是因为它不是那个大麻袋嘛，所以那边就不能播它的东西。我爸就帮他买，我爸很有钱。到台湾来的。我知道不知道几千块，买到台湾来。卖这个比较好赚，可是它店面很贵，店面可能它就是气装好，它低过1万8。对啊，没有加盟。加盟的话，你就找个好的店。开玩笑，这个没有看到。很甜的那个。我们那边有戏啊，你说你已经出来了，我们快到了，到半途到西安啊，不是到 YKK 了。你说有人在一起？对啊，我们去长滩，你知道旁边不是有一个很大的影城跟水族馆吗？很漂亮哦。它现在的票应该已经卖完了。然后我跟我朋友去没有看到长滩，水族馆啊？我们有它现在封起来了，它现在封起来，然后很漂亮。还没开啊？对，还要拔下次开了再讲。他说里面有很多那个有企鹅，对，那很冷才可以来的吗？对啊，它里面有些很冷的，有些很热的地方，热带它布置的很漂亮。好嘞。很漂亮，我觉得那边会到时候人潮很多。你可以看门票多少钱？我们上网查一下吧，可能要上网查一下，应该蛮贵的。刚开幕不知道人挤人这样，但是那边的电影院感觉很漂亮，对啊，可以去那边看看。还是你要去那边开间店？买
嘿。